鞋底一响，要把这个底给扒开。皮料摩擦会有嘎吱嘎吱的响。主要是后边，可能中间这个位置。鞋子的形是不会去破坏的，是完全不受影响的。好，欢迎来到修靴，我是橙子。一双鞋底一响，哎呦，最近好像收到了很多鞋子有鞋底一响，包括有小白靴，有 Westco 的，包括这双我不太好意思说啊，因为是咱那个国内的一个靴子。因为涉及到要把这个底给扒开，然后加上它穿一段时间的后跟已经磨偏了，然后想借这个机会，然后换一下这个橡胶底，还有后跟这个，跟那个威迪的700那个半掌其实是一个款式吧，然后给它换成这个是2724威迪的一个，换底的同时，咱们把这个异响的问题给它解决了。异响，咱们原来其实换过2双，就是解决过几双这种问题。大部分异响呢，原因就出在就是比如说中底和大底，然后呢中间的那个胶没有粘好，或者说它中间的填充做的不那么充分，然后皮料中间发生了摩擦，走路的时候皮料摩擦会有嘎吱嘎吱的响。这样的话，我们需要把这个鞋跟给它拆掉。很多朋友担心啊，就是像这种解决异响的问题会不会影响楦型？其实不会啊，因为不涉及到去重新蒙楦，然后所以说它的鞋底的型，然后鞋子的型是不会去破坏的，是完全不受影响的。唯一有一点区别的是，可能是。怎么说呢？因为毕竟要把这个皮大底跟这个沿条部分给它拆开以后，尽量是能对上原来的针孔。对完以后呢，多少包括橡胶层多少会有，因为边缘啊，最后就修完以后，它不会这么平整，肯定是要打磨一下。然后，但是打磨我们这种打磨也会尽量很少的去打磨，尽量把这些给它磨平就可以了。磨平以后重新上颜色。这样子，所以说其实影响很小。OK， 还是先烫上旋儿。这种异响啊，其实很少会出现在新鞋子上面啊，大部分是鞋子放的比较久或者穿的比较久了，它里边的胶啊这些可能老化了，或者说当时制作的时候胶刷的不够充分，粘的不太牢，然后就是这样的话，它就是两个皮层中间就是慢慢就分裂了，就没有胶去给它牢住了。这样的话，它走路可能就会两个皮层中间，然后就折叠的时候，然后会有摩擦，这样子。自己铲的根啊，铲的鞋跟儿，因为里边没有那个垫片，这一拆这个钉子全掉了。正常这个威底其实它里边有一个金属的垫片，就是防止这个钉子帽会脱下来了，从那个威底那个后跟上面拆下来了。它其实是有个垫片的，这个是它的钉子，那就类似于这种钉子帽吧，垫片，它是。这个垫片它是制作这种鞋跟的时候，它其实是固定在这个里边的，你可以看到这个跟呢，那它其实是后面专门有给咱们留的那个打钉子的那个孔，这个孔呢中间是有这个垫片的金属垫片，刚好可以卡住这个钉子帽这种。这个应该是没有，里边应该是没有钉子帽。如果有钉子帽的话，这个钉子不会拆得这么轻松，它应该卡得更牢一些。那
这个其实还是有很多钉子啊，这个钉子是从鞋子里边，这有往外面打的一个钉子。那这里因为机器扎的线啊，这里其实有点开了。一般不会是这个橡胶底跟这个皮大底中间的链接啊，这个链接一般是会胶不那么容易开的，一般还是皮底，像皮大底和中底中间嘛。OK。哎，你听到响吗？这一块响，咯叽咯叽。先把自身拿出来看看还响不响。还响。哎，哦，这找到原因了，在这儿，还不是它的那个钩芯问题啊，这里，看这里完全是开了。不沿条啊，不沿条上面贴了一层，这个是皮中底，皮中底加到边上，因为它机器固特异嘛，边上有不沿条，所以说它用软木之前贴了一层这个应该是无纺布之类的，比较薄的这种，这一层这个胶没粘住，干了。那还行，还行。这个属于一个3/4沿条啊，基本上3/4沿条放到这个位置，然后后面加了一个半长，千万别拆沿条，拆沿条就费劲了。这样不响了，对吧？这一层它是贴在这儿，这里完全是因为它贴完这一个以后，然后干了以后，它这里其实是比较硬的，虽然是软木，但是这个相对来说比较硬一点。然后里面没有胶水，这个也不是说没有胶水，就是胶水刷完以后可能干了，刷的不够或者什么的。看一下后跟啊，后跟有很多钉子，这些钉子都是为了固定鞋跟的，这些钉子全部得拆掉，拆了以后，然后做完鞋构以后重新给它打上，所以说拆的其实挺费劲的。这硅有点薄，其实有点薄啊，那。行，待会儿这个啊，重新做软木填充，然后弄完以后尽量还用原大底给它粘回去啊，因为型没有变，然后所以说原大底应该是能粘回去的。然后另外一只，这个支因为是没有异响，基本上就是换个底就行，换个这个
香蕉脚一下。不小了吧？